族文化会，生活品百味，方言小课堂尽在麻辣烫。俗话说，宰羊的酒，打鼓的饭。在四川的大部分地区，古以前后还有一个民俗，喝宰羊酒，与生百谷。在抢这个种秧苗的谷雨时节啊，我们四川的农户常常要请人帮工，或者是前后的邻居哈，彼此来换工，集中人力，一家家的宰羊，不收工钱，但是呢，主人家往往要以丰盛的酒菜来办招待。宰羊子的这一天呢，主人家啊早就把啥子腊肉啊、盐蛋啊、花生准备好，还会割肉啊、推豆花啊、蒸馒头。据帮工的人说哈，你不吃盐蛋噻，摘下去的秧苗子它就要浮起来。大家吃饱喝足以后哈，就下田去摘秧，边摘啊还要边唱摘秧歌，一个人领唱，大家一起来帮腔，嘿，用来啊鼓足干劲儿。等这个秧苗子都摘完了，再吃上一顿，这个酒足饭饱，尽兴而归。古以前后，插秧点豆，喝完了摘秧酒，也就种下了一份祈愿，万物生长，不负春光。